好，各位领导，今天跟各位领导分享一款 AI 工具，它是什么呢？就是 All-in-One AI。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在这一个工具上面就可以完成文字类、图片类的所有你能想象得到的 AI 创作工具。为什么说是 All-in-One AI 呢？是因为这个工具它未来也会上线视频的编辑功能和这种 AI 生成视频的功能。那么这个工具之前咱们也有介绍过，只是介绍了一下它不限制写作的一个功能。那么今天咱们再来全面的了解一下这个 ChatArt 这款全能的一个 AI 神器啊。我们首先来到它的这个官方主页面非常简单这个页面我们左边可以看到，它是支持了聊天、图片、写作、搜索发现等等的这一系列的功能并且都是集合在一个页面上面，非常方便我们一个使用包括这边呢也是支持了市面上面主流的模型，比如GPT 4.1 Claude 304以及 Gemini， 足够我们日常的一个使用，并且呢这款工具也是支持我们这个联网功能以及一些上传附件包括图片编辑，我们所有想要使用的功能在这一个页面上面就可以进行一个使用比如说咱们想要让它查询一下暑假期间国内性价比最高的旅游城市，对吧？我们就直接开启它这个联网功能，然后就直接问他暑假期间中国性价比最高的旅游城市是哪些，它呢就会自动通过联网搜索在分析所有得到的数据之后，给到我们一个满意的一个答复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就把答案给到我们了，并且左边呢是它的一个回答，右边呢是它通过网页搜索提取出的这个内容筛选这些数据之后，给到了我们一个特别适合旅游的一些城市比如说北京、西安、上海、成都、昆明避暑的呀，还有什么海滨的呀，还有毕业旅行的这些热门城市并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整个搜索页面清晰明了，右边呢我们也可以直接看到相关视频的搜索、网页的搜索也非常强大如果我们对这个内容不满意，它下面还有一些相关的问题，对吧？暑假期间哪些城市适合家庭旅游还有是评估旅游城市的性价比等等这个就是看我们的一个个人需求。这块呢实际上是它一个简单的一个聊天功能，但是为什么说它是一款神器呢？我们新建一个聊天这个时候我们如果在工作的过程中，肯定会有很多情况下会需要P 图也到处要找一些 P 图软件呢，或者说我没有一个强大的一个P 图技术，那么这个时候就需要利用AI 的功能来帮助我们进行一些图片的更改和修复比如说咱们直接可以上传一张图片，看我这边上传了一张美女的图片，那么有的时候呢我们可能想要做一些海报之类的对不对？我们要用这个素材，想给它 P 一些什么呢？比如说手里面拿一个羽毛球拍，对吧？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直接点击这个修改动作或者说是修改实体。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修改它这个提示词，对吧？他说是修改图片，把图片里面衣服改成裙子等等，但是我们是希望他拿一个羽毛球拍，我们说修改图片让图片人物手里拿着羽毛球拍，对吧？我们直接发送出去。那么 ChatArt 呢就会通过它的 AI 能力来帮助我们把图片进行一个修改非常强大。他手里拿了一个羽毛球拍，对吧？这个女生，并且其他的基本上没有任何变动那这个就是拿羽毛球拍的图片包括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原图，看原图是这样，对吧？拿羽毛球拍的图片是这样，所以说我们直接就是在线上就直接进行了一个图片的一个修改不用到处再找，或者说是找人 P 图怎么样的或者说用其他的什么工具打开另外一个网页等等并且我们修改好的图片还可以给它进行一个背景擦除，就是去背景，或者说是给它高清处理都是一站式就帮助我们解决了这个图片的一个问题还可以进行一些编辑，比如说修改它的颜色呀，修改背景环境或者添加一些东西都可以。那并且这个工具最贴心的是哪里呢？就是说它每一项功能后面它都有一些举例，非常适合我们一些日常新手朋友的一个对 AI 的一个体验和使用，非常方便。这部分呢就是ChatArt 针对于图片编辑的功能，我们再新建一个聊天窗口。新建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是有一个图像生成功能，对吧？图像生成功能呢实际上右边呢它是有一些很多的这个模板可以给我们进行一个使用，它很方便。就是在我们进行图片生成的时候呢，可能有的时候不知道怎么样生成一幅精美的图片它提供了很多这个模板，我们可以直接制作统管，找到一些我们想要制作图片的这种灵感和需求。并且呢假如说咱们想要生成图片的时候，就直接在下面可以选择图生图，就添加参考图设置比例和风格。那比如说咱们直接比例设置一个9:16的人像，对吧？
之后风格呢，我们可以选择很多的风格，如果没有风格，我们就可以不选择；如果有需要的风格呢，那我们就可以，比如说是中国风吧。比如说我们这边设置好了风格比例之后，让它生成一个什么中国美女坐在西湖边，拿着手机自拍，有落日余晖。我们直接发送，让它来帮助我们生成这个图片。我们可以看到，它自动帮助我们生成了4张图片，并且我们也看这个效果怎么样啊？效果呢也是非常不错的。你看这个拿着手机自拍，对吧？你看中国的美女坐在西湖边。是吧？中国风，包括它这个图片的感觉，是不是？所以说它文生图的能力也很强。那么图生图也是一样的，就像我们刚才改图一样，也是非常不错的。既然它是 All-in-One AI 的一个神器，那么肯定它对于文字类的一些功能会更加的全面啊。包括它这边提供了一个写作的功能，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关于写作呢，我针对于它的一个小说写作单独出了一期视频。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针对于写作还有更多的 SEO 的文章写作以及万能写作。最重要的是，它在对于小说的写作呢是无限制的。针对于 SEO 文章写作呢，这款工具是非常的专业。我们可以点击立即操作，我们可以看得到，它帮助我们写作是分了2种情况，一种是一键生成，一种是我们自定义的一个生成啊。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 SEO 文章写作选择一个我们需要的一个主题啊，比如说看它给的就是人工智能如何帮助用户写作，对吧？根据我们所需要文章语言，可以选择啊简体中文、繁体中文等等几10个国家的语言。如果觉得不错，我们就可以一键生成；如果感觉我们还有一些其他地方需要配置，我们就要点击下一步。这个时候呢，我们要配置文章的语气啊，比如说是博客文章啊、操作指南啊等等，还有对比博客。比如说我们现在很多比较火的可能是一些技术类的文章，或者说是产品测评类的文章，那么就点击这个产品测评。语气这里呢，我们就可以选择吸引人的语气。包括第几人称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第3人称。封面图也可以实时生成。高级选项这里面，我们可以再选择我们一个给到的一些需求，比如说是我们的品牌啊，因为我们有的时候像一些领导他做的自媒体比较好，需要接一些商单，我们可以把接到商单的品牌写出来，或者说是我们的这个产品写出来，包括受众目标也可以写出来。这里呢，我们就默认把字数呢，我们可以改成改短一点，比如说4到61000到2000字。我们点击下一步，这个时候它会给我们非常多的这个好多文章进行一个参考，或者说是我们添加自己的链接，它通过参考文章再重新组合文章的要点或者是精华来进行一个写作。因为大家都知道天下文章什么一大抄，对吧？都是抄来抄去的。那么这个我们就用默认的，我们点击下一步。下一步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呢，它会提供很多这个关键词来看我们一个选择，是选择这个自然语言处理还是 AI 写作呀，还是写作助手啊？这个时候呢，我觉得还是选择这个 AI 写作还有这个或者 AI 写作可能会好一些，因为我们的主题就是 AI 写作。我们点击下一步，这个时候它会自动帮我们生成10个标题，我们来进行一个选择。那么我们就可以写选择一个看看哪个比较好呢？比如说用这个 AI 写作工具对比哪款最适合你，对吧？我们点击下一步那么设置完了主要关键词之后，我们就要选择次级关键词我感觉它这个次级关键词选择都非常不错我们可以再添加一些次级关键词之后呢，我们点击下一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帮助我们把整个文章的这个大纲已经编辑出来了。看这个引言大纲总结等等等等等等，还有一些这个回答的问题我觉得呢就已经差不多了。如果觉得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可以再继续增加；如果没问题呢，就可以直接点击生成它就很快的帮助我们把这个文章生成出来了，而且是一篇专业的 SEO 的文章，而且很干货。为什么很干货呢？因为它参照了很多优秀的文章综合起来形成的这一篇非常好的一个 SEO 文章。好的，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就帮助我们把整个文章写出来了，并且还带有配图总共是2910个字。看这边写的这个非常的详细可能我自己写可能是写不出来的。这个你看很多的这一篇非常详细的一篇文章并且还可以用它这个抄袭检测，看看是否有一些抄袭的部分我们也可以进行一个检测。当然像正常的话，我们 SEO 文章就不存在抄不抄袭了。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 SEO 的这个评分，也可以进行一个分析，包括这个 AI 内容的检测，这个我觉得都还好。就相当于我们如果需要一篇优质的这个商业文章的话，可以利用这些所携带的这个工具来进行对文章进行一个重新的编辑检测，还有这个等等的各方面的一个功能来进行一个检查，让我们文章变得更加完美这款 AI All-in-One AI 的这款神器呢针对于文字部分以及图片部分处理的非常的好非常期待它未来增加视频部分的内容这样的话它就相当于一站式形成了一个 AI 的神器
我们只要需要用这一个工具，可以就解决我们的一些写作的问题啊、图片的问题啊等等各种各样的一个 AI 问题啊，包括这也提供了非常强大的一个 AI 搜索功能啊，可以点击这个 AI 搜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通过它强大的一个 AI 搜索能力，帮助我们实时对接互联网上面很多实时的一些资源啊，比如说我们看一看今年有哪些新的音乐会和演唱会，比如说就问一下他周杰伦2025年全年演唱会行程安排。因为我们用普通的引擎搜索的时候，它很多的时候会出现很多订票软件，并不是直达我们纯粹的这种数据啊。我们直接来问一下这个，我们来问一下ChatArt， 看看它提供哪些优质的一个答案啊。好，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就帮助我们把整个2025年周杰伦演唱会行程安排通过它搜索的能力之后，再结合搜索出来的回答进行一个分析，告诉我们2025年周杰伦演唱会主要行程就是6月27号到29号在这个香港，以9月19号到21号在济南包括9月26号到27号这几场演唱会，就是目前已知的互联网上面我们能查询到的就是这样的一个演唱会的行程，这也是非常方便方便我们省时我们来回对比信息了。包括 ChatArt 这款 AI 神器呢，还有一些精英的功能，比如说这个万能写作和文章改写，这个就是它的一个王牌内容，这个就是看我们个人的一个需求了。因为改写的话，确实是我们自己如果改写提示词用不好的话呢，它改写出来的效果非常差。这款工具呢，它的效果相对来说还不错。比如说我们点击一个这个短文案，让它进行一个改写，比如说让它改写成学术性的一个文章，对吧？之后呢，我们让它输出为简体中文，来看一下效果。我们点击改写，好，我们可以看到，看这个 ChatArt，看这段文案从原来的这个内容改写成了一个学术类的内容，包括是什么说什么核心价值观呀，就坚持什么之类的这个语气就非常好改写了之后。那么今天的视频呢，也是简单的跟各位分享到这里。那这款工具呢，目前也是非常划算的咱们频道有专属的这个优惠8折券就是说如果我们用这个工具，假如说是用月套餐或者终身套餐、年套餐等等的话，用这个优惠券可以在它原基础上面再打8折非常比市面上很多的这个 AI 神器的工具都会划算一些。这个就看各位领导的一个需求了。如果确实是觉得不错的话，可以尝试体验一下他们这个会员那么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好，拜拜。